多男性朋友在睡觉的时候呢，都会打鼾，不但会吵到别人，如果太严重的话呢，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症，可能会造成猝死。不过现在有一种新的手术，只要在下颚开一刀，就能够改善打鼾的问题。有个61岁的苏先生，他做了这一项手术，在今天他也现身说法喽。不过这个手术呢，目前健保并没有给付，要价15万元。 这是动下颚手术的苏先生，61岁，现在看来容光焕发。来看他动手术前照的，很明显脸色暗沉，一脸疲劳。过去因为他打鼾，严重到1个晚上呼吸中止80次，有的时候还长达30秒没有呼吸，已经不只是睡眠不足，还影响到他的健康。都是连写字也都没有，都不想写字了，工作也不想工作了。 过去呼吸中止手术是植入止鼾支架改善，没有健保给付，要价4万。现在最新的手术是在患者的下颚动一刀，让下颚往前连带拉宽呼吸道，改善打鼾跟呼吸中止的效果高达90%。不过费用也高很多，手术费要15万才能换得一觉好眠。记者杨一佳、张振杰台北报道。